你的設備需要維修嗎？我們提供免費診斷，我們上門取件和送件，無需致電或出行。維修前先發送報價，你確認後才繼續。簡單、透明、專業。連結在簡介裏。Dell XPS 系列電腦以其高性能和優雅設計受到了廣泛喜愛，但要保持它們的最佳運行狀態，定期的維護是必不可少的。今次我哋會分享幾個簡單易行嘅保養步驟，幫助你延長 Dell XPS 嘅使用壽命。首先，定期清理電腦內部嘅灰塵非常重要。你可以用壓縮空氣噴嘴噴走機殼內部嘅灰塵，特別係散熱風扇同散熱片位置。建議每隔3至6個月進行一次清潔，保持通風良好，避免過熱。如果你對自己嘅動手能力有信心，可以考慮自己打開機殼進行清潔，否則就可以考慮我哋提供嘅免費診斷服務。第二，定期檢查硬碟嘅健康狀態，使用內建嘅硬碟檢測工具，或者下載第三方軟件進行全面檢查。若發現任何異常，建議盡快備份數據，並聯絡專業維修服務。你可以利用我哋嘅上門取件送件服務，方便快捷。第三，保持系統更新，定期檢查 Windows 更新、驅動程式更新以及任何必要嘅應用程式更新，有助於提升系統穩定性與安全性。確保你啲應用程式都是最新版本，這樣可以避免潛在的安全風險。另外，注意電池嘅使用狀況。如果你的 Dell XPS 電腦使用時間逐漸減少，可能需要更換電池。記住，過度放電或者長時間不使用都會影響電池壽命。最後，進行定期維修嘅預算報價，了解修理成本，能夠幫助你更好地管理開支。如果你需要進一步嘅協助，我哋提供維修前報價服務，讓你在決定之前了解所有費用。總結一下，定期清潔、檢查硬碟健康、保持系統更新以及注意電池狀況，這幾個步驟可以大大延長你 Dell XPS 電腦嘅壽命。如果你對維護過程有疑問，隨時聯絡我哋，提供專業意見同服務。你的設備需要維修嗎？我們提供免費診斷，我們上門取件和送件，無需致電或出行。維修前先發送報價，你確認後才繼續。簡單、透明、專業。連結在簡介裏。